脸上出现3道纹，原来是心脏向你发出警报。就在上集，我们揭示了脸部的心脏色部，3道皱褶可能意味着心血管阻塞。今天我们将揭晓心脏色部出现不同颜色的变化究竟意味着什么。如果心脏色部出现颜色变化，也暗示着疾病正在发生。比如苍白色代表心气虚，淡白色代表心血虚，黄色且污浊则可能代表痰浊，常见于肥胖者中。青紫色则表明心脏严重淤血，需及时疏通，以避免严重疾病如心绞痛和心梗。